记者朋友，然后与会贵宾，还有球队代表出席，然后这次感谢，也感谢媒体记者朋友在去年赛季所有的对我们联盟的报道。在疫情的干扰之下，我们去年还可以顺利完成台湾巡回的赛事，尤其台中站更让我们联盟国际联盟认定为最佳的单站，然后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棒的一件事情。单站的最佳单站的殊荣，也为我们联盟第一年的努力受到肯定。今年我们即将开启新的赛事，男子组南北两区，然后各有五强，然后今年特别也加入女子组的球队比赛这样子，然后在台湾推广乒乓三对三更往前的一步。除了正式赛事以外，我们还接了由更宏哥带领的艺人队即将跟着我们巡回，也一起为需要帮助的单位进行公益表演赛。另外今天也很高兴邀请台湾霹雳舞台湾霹雳舞协会的理事长严正先生到场参与。未来我们希望杨总与奥运的新项目也能在台湾互相共同推广，也来我们各站做表演推广，让更多人知道霹雳舞。当然今年感谢篮协的帮忙，老师的帮忙，我们的帮助与指导，可以让我们有机会与篮协共同来推广篮球三对三这个项目，也让更多球员能够参与国际乒乓三对三，提供更多球员一个打球的平台。谢谢大家。很好，也是我们篮球圈的好朋友，还有各位现场媒体朋友们，大家午安。最近这个疫情比较严峻一点，所以大家也多多注意自己还有周围人的身体健康。非常开心可以来参与这个代豪所带进来这个三对三的这个活动。我觉得他在过去我们篮坛的这样的一个表现，还有优异的成就，还有在这一路走来他对篮球的坚持，他现在在做这件事可以说是当之无愧。等于是把台湾的这个运动的精神，还有透过篮球这样的一个文化，还有运动的这样的一个表现，然后把台湾带到这个全世界去。那他本身个人无论是在球场上的表现，还有在场外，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role model， 就是很重要的一个楷模。所以借由代豪还有他这个完整的行销团队，可以把这个三对三在 FIBA 认证底下可以引进来台湾，我觉得他的格局跟高度是非常值得赞赏的。那这也是台湾我觉得在这一波防疫过程里面能够继续的能够让世界看得到我们的努力，那透过篮球这个运动也让更多人看到这个台湾在各方面的美好。所以我在这边也这个工程师领队的身份非常开心的可以看到代豪在季赛之后他能够再全新的投入这样的活动，然后把三对三这样一个从街头起家，然后可以带到全台湾各个角落，让更多孩子们有这个实现打篮球的梦想，然后也创造一个新的舞台。好，在这边祝福这个活动成功顺利，然后也祝福各位可以身体健康，谢谢。